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松仁老师。今天的这节课呢，主要教各位同学认识什么是标准的美，以及美有哪些空间和一定的标准。什么是主流审美？这也是我们现在比较热衷的一个话题。很多女性喜欢各种风格，比如说日系、韩系、泰系、Y2K、复古风、ins 风，以及现在比较流行的汉服、JK、洛丽塔。当然，这些不同的这个风格和不同的这个主题，都会因为自己的长相的一些细微不足而被他人嘲笑，那甚至被拿来开玩笑。这些微不足道被别人取笑，甚至拿来开玩笑的呢，或许我们需要通过很长时间的一个抚平。当然，美呢，从来不是有一个标准的，它应该是顺应时代产生的。所以说，一旦我们开始讨论美的时候，它就会变得非常的局限和狭隘。所以说，对于美的这些标准，老一套的审美标准，在很多人心目当中已经根深蒂固了。所以我们需要通过打破这层结界，让美更加多元化，并且具备一定的包容性。所以说，今天我们要学习如下的课程内容，来认识什么样的美才是真正的一个标准。首先我们要讲到的是面部的一个审美比例，主要是指面部的五官是否协调。首先，中国古代画家在画人物形象的时候，总结出了一个精辟的定义，就是三庭五眼。这个三庭五眼的这个定义，在不是很懂化妆美学的同学来看，有可能比较陌生。当然，三庭五眼都是长在我们脸上的一个标准形象。首先我们讲到的三庭指的是我们面部竖向的一个标准比例，指的是上庭从发际线到眉头和眉骨，然后这个位置是上庭。中庭指的是眉头到鼻尖，这是中庭位置。下庭位置是鼻尖到下巴底。如果说这三庭的这个比例呢，刚好是相等的，那就证明你的三庭是处于一个标准的状态。五眼呢，指的是我们面部横向的一个比例关系，拿一只眼睛的一个距离来去测量面部横向的一个长度，或者说我们叫它宽度。那这个时候等于说我们的脸的宽度刚好是我们眼睛的5个的宽度，那就是处于一个标准的状态。4高3低是我们经常也听到的一个词儿。至于我们面部的一个侧面的一个状态，当然有高的地方就有低的地方，所以说4高和3低它是相辅相成的，由低来衬托出高，由高呢来衬托出低。所以说我们4高的位置呢，是指额头高、鼻尖高、唇珠高和下巴高。那3低呢，处于每一个高的位置的中间就比如说山根低，是因为额头高和鼻尖高导致的我们山根是要低的。鼻底线的位置低，是因为鼻尖高和唇珠高，它俩中间是这个位置是低的。再者就是最后一个低的地方是唇底线低。所以说，衡量一个面部立体感和一个长宽比例关系，我们可以通过三庭五眼和4高3低来总结出自己面部有哪些位置需要调整。接着跟大家讲一下面部轮廓的关系。当然有时候我们会看到有些人脸觉得自己大有的人觉得自己的脸小。脸型的这个大小呢，完全是由于我们面部的一个轮廓来决定的。我们整个头部的这个骨骼形状呢，接近于一个长方体，轮廓呢就决定了我们面部的这个宽和窄的一个比例关系。用专业名词会听到的一条叫轮廓线，界定内轮廓和外轮廓。要知道哪里是内轮廓，哪里是外轮廓，首先要认识到的什么是轮廓线。轮廓线呢，以眉峰和颧骨最高点为一条垂直延长线，以内的地方我们叫内轮廓，以外的地方叫外轮廓。这条线我们叫它轮廓线。每个人在化妆的时候，先认清轮廓线在哪里，通过化妆的办法改变轮廓线的位置，来决定轮廓的宽和窄。当然，轮廓线或者说我们内轮廓、外轮廓的宽窄不同，是因为由于我们不同的人种导致的。首先在这里我们讲到的就是我们是属于蒙古利亚人种，以亚洲人为代表，皮肤呢细腻光滑，肌肉丰满，骨骼结构平缓，内轮廓呢较宽，主要是我们的这个骨相或者我们的骨骼来导致的。所以说在这里我们要认清楚各个不同的特点，当我们在化妆的时候就可以运用化妆的手法来调整这些结构特色。接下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五官标准形态。
我们正常面部当中，说我们最大的一个器官其实是我们的皮肤，皮肤的这个质感直接决定了我们这个妆面是否能够完整达到一个状态，以及在远距离观看甚至有效社交距离的时候，能够判定这个人的皮肤状态和精神面貌如何。所以说在这里，皮肤对我们来说是化妆最关键的一步。所以说健康的皮肤一定要具备细腻、红润、有光泽、柔软，并且富有弹性，有适当的张力，有活力，不粗糙又不油腻，有光泽又比较少皱纹。所以说这个是我们标准皮肤的一个状态。我们除了知道皮肤的这种质感性的状态呢，不同的肤色深浅程度也导致着我们有不同的妆面上的一个效果。当我们在选择不同色彩质地的化妆品的时候呢，往往是跟我们肤色有着直接关系的。在这里大体上会分为白、黄、棕、红、黑等不同颜色。中国人的肤色呢，根据体内的色素、核黄素、血色素含量不同，会有明显的差别。偏黄的颜色，黑色素比较少，面色苍白无血色，这一类的这个颜色呢，相对来说可选择色彩的化妆品的空间呢，相对来说大一些。黄偏粉色，黑色素较少，那我们通常视为这种肤色呢为健康的肤色。这种属于明度比较高的肤色，适合多种颜色的去搭配，可选择化妆品的空间呢也更大。接着就是偏深的这个肤色，黄偏绿色或者是黄偏黑、黄偏红棕色又被我们称为古铜色或者小麦色。这种颜色的肤色会给人一种健康或者说这个有活力的现象。所以说在这个里面适合暖色调的这个化妆品会更多一些。除了这个化妆品的选择，往往我们生活当中在服饰配色和发色配色上也要适当的去考虑我们的这个本身肤色适合哪些化妆品或者说哪些色彩的一个搭配。好，刚刚上述呢给大家讲了皮肤的一个状态和这个标准，那接下来就是眉毛这个五官当中唯一的一个平衡器，中庭和上庭之间的比例关系，我们是可以通过眉毛位置的高低来决定和影响到的。所以说在这里我们首先要了解眉毛的一个标准形态有哪些部分，以及如何去达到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首先眉毛是由眉头、眉峰、眉尾相连接而成，它也是我们面部比较重要的一个平衡器，而且它也决定了妆面的这个浓淡程度。那标准眉毛呢，它有一定的这个位置。那首先我们要知道眉头的位置，眉头的位置是内眼角向上的一条垂直延长线上，大家看一下这里，这个位置呢是标准的眉头位置。两眉头之间的距离应该为一只眼睛的一个宽度。那标准眉峰的位置呢，位于眉头至眉毛的2/3处。在我们找的时候呢，也是处于一个外眼角的一条垂直向上的一条延长线上，这是我们眉峰的位置。那标准眉尾的位置呢，从鼻翼外眼角一条垂直延长线上，这样是我们眉尾的位置。按照这种方法呢，就能够找到我们眉毛的3个位置：眉头、眉峰和眉尾。眉头略低于眉峰的这个地方，眉尾与眉头基本上处于同一水平线上，眉峰的位置呢是最高的。眉峰的位置的高低也直接影响了我们面部当中眉骨的位置的立体感。所以说在这里各位同学在找眉毛位置的时候呢，按照这种办法就能找到自己不足的地方了。接下来我们讲一下心灵的窗户，那就是眼睛了。眼睛的结构的构成呢，有如下几点：内眼角、外眼角、上眼睑、下眼睑、睫毛和瞳孔。标准眼睛的形状呢，是我们两眼平视前方的时候，内眼角略低于外眼角，下眼睑的1/3处为眼睛的最低点，上眼睑的眼球处正中间是最高点，整体形状接近于平行四边形。接下来讲到鼻型，标准的鼻型是由鼻根向鼻尖逐渐隆起的，鼻梁直而挺拔，鼻尖圆润秀气。鼻梁女性以内弧线柔和线条为美，男性以挺直饱满为美，有棱角感，偏直线条一些。鼻翼的位置呢，位于两眼之间内眼角向下垂直延长线之间的一个距离，也就是说鼻子的这个两个鼻翼的这个宽度其实就相当于我们一只眼睛的一个宽度了。对于各位同学在去观察自身面部
不足的地方，一旦你能意识到，或者是能够找得到不足的地方，才对于我们化妆的这个调整有更加明确的帮助。下面呢，讲一下唇。唇是我们面部最活跃的部位了，很容易吸引别人的注意。它也是体现性格的一个主要的彩妆部分。比如说，不同的色彩和不同的形状，都会导致我们整个面部的妆容主题导向会有一些偏差。我们首先要认识到它自身的一个标准状态有哪些，才能更好的去画好这个唇。唇的结构组成分为上唇和下唇，上唇当中又分为唇峰和唇骨。唇峰是嘴唇上面凸起来的部位啊，我们叫它这个唇峰。凹下去的部位呢，叫它唇骨。这也是跟整个唇的这个轮廓形状有一定关系的。整个唇饱满的一个状态呢，是处于一种坚实、柔软、有弹性，唇色红润、健康，是一个标准唇的一个状态。标准的宽度指的我们两眼平视前方时，瞳孔内侧垂直向下的一个延长线之间的一个距离。那通常我们平时化妆方便解决的唇的情况是哪些呢？就比如说上下唇厚度比例，我们可以通过化妆轻松的办到。相信各位同学平时自己在画各种唇的时候，也会有意识的去调整唇的薄厚度。当然，它的薄厚度是有一定标准的，通常是上唇和下唇的比例是上唇偏薄，下唇略厚的一个状态。我们有遇到上下唇比例同等厚度却要继续保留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改变上下唇的色彩的浓度来决定唇的比例关系。当然，下唇的比例呢，相对来说会偏重一些，这样的话会给人有一种比较稳的这种感觉。生活中，我们对于不同的脸型都会有自己不同的认知。当然，不同的脸型呢，并不代表真正意义上的有缺陷。所以说，在这里面，不同脸型所代表的不同的这个风格和感觉呢，都是不一样的。在这里，没有一张脸的脸型是绝对不好看的，只是表达出来的这个感觉和内容会有略微的差别。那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不同的脸型能够体现出哪些感觉和风格。首先，生活当中我们常具备的一个标准脸型，我们通常说的是唯美型脸型，指的是椭圆形脸。脸型的特征是上庭部位圆润饱满，脸颊略凸，下巴微尖，上颚发际线呈圆弧形，整个面部颧弓轮廓以一种饱满圆弧形的一个状态为主。所以说，在这个里面，标准脸型呢，通常是我们想要达到的一个脸型，又被叫做鹅蛋脸或者是瓜子脸。除了标准脸型以外，我们生活当中还有常见的一些其他的脸型，比如说平直的棱角且面部有三庭比例明显偏长，或者是略微有一些男性化，看起来比较成熟呢，这种呢是长方形脸，给人的感觉是整个面部刻板，缺乏一些柔和和生动的感觉。另外一些脸型，就比如说方形脸，面部的长宽比例比较接近。方形脸的脸型呢，给人一种硬朗、正直、刚毅的感觉，但是缺乏一些柔美感。所以说，刚硬有余，柔美不足是它的一个特点。再者就是圆形脸，圆形脸一般脸颊偏短，面部呢圆润。颧骨结构不是很明显，缺乏立体感，给人活泼可爱年轻的印象，但是也会给人带来不够成熟稳重的感觉。梯形脸一般额头部位比较窄，下颌骨宽大，角度转折比较明显，下颌与下颌角平行，给人一种福态稳重的印象。所以说呢，会有一些死板缺乏生机的这种感觉。再者就是现在比较流行的倒三角形脸，从正面看呢，脸型轮廓上大下小，上宽下窄，额头最为宽阔，轮廓清秀，给人一种俏丽聪慧秀气的印象，但会显得单薄柔弱。如果说我们对于一个脸型能够达到一个准确的认知，可以通过化妆的办法适当的去改变一些内容。就比如说我们后面会学到的高光和暗影的操作，其实就是为了弥补脸型上的不足。菱形脸是生活当中一种比较常见的脸型，一般上颚部位和下颌部位比较窄，颧骨部位比较突出，整个面部立体感较强，显得机敏理智。但是呢，我们通常认为高颧骨的这种面相呢，会给人感觉比较冷漠，缺少一些亲切感。
对于不同脸型的判断呢，各位同学有可能比较模糊。就比如说老师为例的话，首先我们要考虑到的这个轮廓啊，它有一定的一个比例关系，分两大类啊，长脸型和短脸型。长脸型指的是指纵向的长度比横向的长度比例要大，也就是说纵向的比例数值要长一些，宽度呢相对来说纵向的这个数值要小一些，这时候我们就是属于一个长脸型。长脸型又分为这个标准脸型啊，标准脸型我们叫的是椭圆形脸，还有菱形脸、倒三角脸，还有长方形脸。那我们再次去辨认这个长脸型怎么去辨认？首先去分辨面部最宽的位置应该在哪里。比如说，如果说长脸型当中额部啊上颚的地方比例最宽的话，那它应该是属于长脸型当中的长方形脸，那又或者是倒三角脸。确定了两个长脸型的款式，但是具体是长方形脸还是倒三角脸呢？那我们就得看下巴，下巴的形状决定了我到底是长方形脸还是倒三角脸。那下巴的形状，各位注意看一下，尖下巴的是属于倒三角脸，方下巴的是属于长方形脸。所以说这个是长脸型当中的一个辨别方法。那短脸型呢，指的是指面部纵向的比例和横向的比例数值相近或者是相似，那它俩数值一样的话就属于短脸型。短脸型分为这个圆脸啊，圆脸型和这个方脸型，还有正三角脸。第二步呢，去分辨最宽的位置在哪里。最宽的位置，如果说这个是颧骨部位的话，那有可能会出现的脸型是圆脸型、方脸型。下颌部最宽，那它是属于正三角脸，这个就毋庸置疑了。长宽比例相似，下巴尖的或者是圆的是属于圆脸型，那下巴是方的话，那就是属于方脸型。所以说按照以上的这个步骤，各位同学应该能够轻松的去辨别自己到底属于哪一种脸型。美呢不是一种绝对的标准，是需要一个长时间的沉淀和积累的过程。但是呢，想改变自己的审美之前，最主要的一点还是要清楚的了解自己，知道自己的特点。化妆也是一样的，我们要有发现美的眼睛，要有感知美的能力。日积月累，自然形成的美呢，也会成为主流。最后呢，我想告诉各位的是，生活当中每时每刻产生的美，不仅要用双眼去发现，还要动手去创造、去感受，让多种风格和多种元素能够被我们会化妆的基础之上轻松的驾驭，领略不同的主题和不同流行的元素，才能更好的让自己的美丽得以释放。